森林奇遇记。今天的天气真好一会儿我们要大吃一顿。我带了你最喜欢吃的蜂蜜蛋糕哦。Oh my god， 我隔着篮子都闻到了香味儿。我这里还有新酿的果汁呢。我们赶快去河边的草地上野餐吧，我都等不及了。Oh my god， 快跑，有怪物！这好像不是怪物，是恐龙吧？糟了，它朝我们走过来了。你们好啊。你是恐龙吗？是不是要吃我们啊？哈哈哈，我说你们怎么躲起来了？我可是吃草的恐龙哦，你们叫我小龙哥就好了。原来不是所有的恐龙都吃肉啊。小龙哥，我们怎么知道哪些恐龙是吃肉的，哪些是吃草的呢？我给你们介绍几种吧。你们看，那里有一只长得跟我一样高大，但是比较瘦的蓝绿色的恐龙，叫做雷龙，它是吃草的哦。那它旁边的那个像穿着铠甲一样的是什么恐龙呢？你看得可真清楚，那是甲龙，它背上有坚硬的甲壳，别看它长得凶猛，它也是吃草的恐龙呢。小龙哥，那哪一个是吃肉的恐龙呢？在森林的另一边，来，你们坐到我的背上，我带你们去看。你们别吵哦，远处那个长着大尖牙的就是食肉的霸王龙。我看到了，它在那里。坐在小龙哥的背上看风景，真的是别有风味呢。小龙哥，还是让我们下去吧，如果被霸王龙看到了，可就不好了。这一下我要回去告诉其他小伙伴，不是所有的恐龙都吃肉还有小龙哥和他的朋友们是吃草的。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认识了几种常见的恐龙，有温顺的食草恐龙、马门溪龙、雷龙、甲龙，还有凶猛的食肉恐龙霸王龙。马门溪龙身体庞大，还有长长的脖子。蓝绿色的雷龙长得也很高大，甲龙像穿了一身的铠甲，而霸王龙就是恐龙里面最强大的食肉动物之一了。小朋友们，这下你们知道了吧？不是所有的恐龙都吃肉哦。